创作鬼才康康会呈现出什么不同的味道呢？惦你的皮箱，找无我爱你，敢讲咱的情已经是过去，无你惦心边。轻声细语，什么不如意拢会当放予袂记。当作一出戏，一句对不起。若是条故意，为何你这无用？白白来讲去，谁人肯愿意？我对你的心，你的心。海的深，爱愈深，心愈冷，袂认真。一段感情是幸，也是不幸。爱愈深，心愈冷，起起落落的心情，到如今，伤害已经来造成。才有你的消息，爱愈深，心愈冷，分离无情无义。世间痴情的人，不是无勇气。爱愈深，心愈冷，起起落落的心情，到如今，伤害已经来造成。我袂当无你，爱到何时才有你的消息？真的好 pop 的感觉哦！刚刚在唱的时候，觉得好像扣了，好像怪怪的。那是鼓，那个叫做冲突和弦。对，有这个东西。我们音乐人在聊音乐，好音乐性的综艺节目哦。冲突和弦，就是你一定要那个旋律是不好，对不对？所以，但是你刚有差了一点，哇，有差了一点，你身体的 grooving 要出来了。哎呦，还有 grooving， 哦，知道这种 feel 嘛，哦，所以要重录是吧？不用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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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从我送一不卖，世间上没有卖后悔药的，唱完就是完了。